真的回来了。睽违7年回到小巨蛋开唱，阿妹 ASMR 世界巡回演唱会就是要给大家完全不一样的，利用大量的 LED 屏幕，整个铺天盖地包覆小巨蛋，搭配大量灯光，打造成一个颅内世界，让粉丝完全沉浸在美宇宙。不要再说要进厨房要出厅堂，不要再说要快活装又能着装，这个世界没有女人该怎么办？你想你想，不要以为是装的会都是假的，不要以为女人完全就是疗伤，因为你就是剧里的那一套，皇上吉祥。手在哪里？跟着节奏。往上提下，坚决荒唐无聊，荒唐无聊。我真的回来了。哎，上一次在小巨蛋是不是7年前啊？被一个场地禁足7年，好像也是蛮酷的哈，有没有？但我想问一下，就是7年前有在这边跟着嗨的？就你们害的啊，还敢给我举手嘞？但我今天，我觉得我今天真的等这一刻很久了。但是我刚刚啊，就刚在台上，我真的压抑很久，就是觉得，真的吗？真的在小巨蛋吗？真的要开始了吗？因为那个前置作业很长，所以呢，在今天那个升上台的时候，其实超不真实的。你们喜欢这一次刚刚那个开场？我很想知道，感觉怎么样？很爽，对不对？你知道谁做的吗？那个他今天也有在现场。杜笃之大师，他被我们凹来做演唱会了，真的很震撼。我觉得，我觉得那个开场啊，我自己在事先我都有来看过，然后也听过。你不觉得很像是一个艺术作品吗？好像可以拿去比赛还是什么的。你们都是主角这样子。其实这次的演唱会，我就是想要给大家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感受，包括跟团队啊，就开会啊什么的。我其实只是跟他们说，我的要求就是所有的东西我看过的，我以前看过的我都不要这样。他们说那怎么做演唱会？我说就是要一个很新的感觉。望着你的